上次你去哪里头？哎，小心，怎么了？我想他大概是太累了，多待两天再走吧。嗯，早走早安心。大队，我错了。平弟，你先带他们往神平县走，我再去会合。不行，不行，我不会有事的。你们在，俺叫我分析。长队。 绝对不会让他们杀你的，绝对不会。大人，战枯萎，总算全功而归。属下幸不辱命，总算可以放心了。大人，单正单平已收押入监。好，小喜姑娘呢？ 这个姑娘，她有喜了。明君。 要不是我要你帮忙，你也不会同意到牢狱之灾。是我对不起你。不要说，是我自己愿意的。我倒是担心你明日大堂之上。明日之事，明日再说吧。明真，什么事啊？善平。 以后你要学着照顾你自己。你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没有事，我只是顺口提起。你去休息吧。善平，善平。 久都没有相处在一起了，是不是？兄弟20多年，相聚不到一半，上天对我们不公。是，我们应该好好的促膝长谈一番。哥，你有许多事情，我这人不太清楚。 我想知道什么？说说，你前后两次是如何刺杀包大人的？喂，战阵，你无端刺杀朝廷命官，殃及妇孺。
如今被捕，你有何话说？无话可说。没想到你号称青天，却连善政和善平你都。 本府问你，当日你在太康县是如何接近本府？那太康县令又是如何被杀的？我假扮仆役端茶接警，下手是县令却扑到你身上，带你受死。没错，那你夜闯开封府又是如何失手？擅自败在魏察里面卑鄙手段。 竟当真将展昭视为新红颜，激怒是他方会失手。本府再来问你，你两次行刺是如何脱身的？杀死太康县令后，原本想再杀你，为了展昭感知，我将外罩仆役衣裳抛向他，趁隙脱身。 那天你我在树林决斗，你被我的剑刺了一剑，那剑伤总假不了吧？大人，他就是善政。错！谁叫你这么做？身体发肤受之父，你是善家唯一的命脉，你知不知道？ 我不一样，我早知道早晚会赔上这条命。不，你该留下来，善家要留个清清白白的下落。我死以后，你就是清清白白。不行，我心意已决，你不必再多说了。不行。小喜姑娘，展大人，包大人和公孙先生来看你。 包大人，小喜姑娘，包大人，求你放过善政死罪，小喜愿意为你伺候包大人。看来小喜姑娘腹中的胎儿是善政的骨肉了。胎儿，如今小喜姑娘有孕在身，起来说。
我有了山珍的骨肉，大人，山珍甚是可怜，你们允许，大人难道不能饶他一死吗？萧息姑娘，论法，他杀人无数，罪无可犯；论理，他即使有不平之处。 应该诉诸律法。然而，他却尽不死刑，殃及无辜。论情，他诛杀多人，是百姓无一，幼子之户，情何以堪？萧息姑娘，堂主法理轻，你叫本府如何饶他？你们都说他。 是我这件不可怜之地，错于我们的孩子。大人，难道你有心情的孩子没有父亲吗？萧息姑娘，那善政。 已经让许多人家没有父亲了，可不可以让我见他一面？林真。 消息，消息，你没事吧？消息。 善政，你，我是，我才是。难道？萧息姑娘，你能不能确定哪个是善政？萧息姑娘。 我不确定，我真的不确定。狗子先生，我有些不舒服，我想先休息一下。 消息。 你二人且仔细看来，究竟他们谁是善政，谁是善平？大人，民女实在看不出来。新明真，你可认得出？民女也看不出来。岂有此理！那善平曾在兴福中国与你朝夕相处，且你二人曾共同逃亡，岂有认不出来之理？来人呐！在。张嘴二十。在。 明真。
星明镇，消息，你二人且站过一旁。放手，我没有替你顶罪，我不希望你再杀人。哥，你放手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放手啊，哥！求你。善平，现在你要如何剿赖？善政习武，动作敏捷，你却比他慢上一步。危急之时，他出的是右手，你出的却是左手。如今你有何话说？我愿意分担哥哥的罪行，请求大人如哥哥意思。荒唐！人命岂可分担？善政，肃州提刑，蒙城太守，亳州通判，太康县令，新宏远，咸平县令，以及制刀铁匠，可都是你杀的。是我。你还漏掉一个心情。可恶！你杀人无数，居然面无愧色。本府问你，你多次杀人，那善平可曾参与？手无缚鸡之力，如何参与？善平无能阻止哥哥行凶，善平有罪。有罪无罪，本府自会判定。善政，如此说来，你承认这一切案件都是你一人犯下？来人呐！是，让他画押。是是。善政杀人属实，但杀人乃是为继父仇。善政无罪，何须画押？为报父仇，继父私刑处决，已是触犯律法。更何况殃及无辜，更是可恶。律法，律法何在？律法何有？爹一介书生，善良守法，却遭官误判，律法可能保护过他？此罪不在律法，而在视法而判之官。所以我杀官以继父，
何罪之有？放肆！天下岂会尽是昏官？何况那新红颜只是一时失察，造成遗憾。你岂可以此为由任意杀人泄恨？如今死于你刀下的，皆是素有清誉的好官，你还敢说无罪？ 你草率杀人，违背天理，罪大恶极，天理难容。老天，善政无罪，善政，难道你至今仍无悔意？好，本府问你，若你堂上双亲仍在。 他会说你做的对了。若双亲仍在，善政非今之善政，你也会问这个问题。那么，若你有儿有女，他们可会以你为荣为傲？善政问无女。你有，善政，你有。 想想你的儿女，他会有个什么样的父亲？不要！我不要孩子杀了，我不要他口中长大。再想想，你又给他了什么榜样？你要他知道，父亲杀人无数，却至死无悔吗？我不要。 你可要他日后跟你走一样的路，得一样的果。我的大儿子，叫他养，不会让他好好长大。没办法。 你会说阿生吗？对不起，我不能照顾他一辈子。<笑><笑> 有幸好留给孩子，只有那一双草鞋，提醒他和我走同样的路。 真有孩子，我现在竟然有孩子，爹爷，算疼我一下了。宝宝，我准备好了。 你应该原谅他。